好，再来关注新疆的马产业。地处天山脚下的新疆昭苏县有着天马故乡之称，那里出产了我国本土著名的马种伊犁马。这两天随着气温的回升，积雪开始消融，昭苏县的马场被圈养了一个冬天的1000多匹马，在马场职工的带领下回到了草原。我们来看记者从现场发回的报道。我就是在地处伊犁河谷的昭苏大草原，那么这片草原上的春雪是在逐渐消融的过程中，在我身后1000匹的伊犁马现在正在集结当中，30多名马场的职工呢，把他们从圈养了一个冬季的马圈里面赶到这片草原上，今天他们就要在这里跑跑步撒撒欢。大家可以看到，现在头马已经率先的冲出了马群，头马具有一马当先的气势，在它的带领下，整个马群现在正在形成一个奔跑的队形。这些伊犁马它的体型呀，大家可以看到是非常的健壮，它们奔跑的姿态也是特别的优美。1000多匹的伊犁马如何能够形成一个稳定的奔跑队形呢？其实伊犁马是非常聪明的一种动物，它们在奔跑的过程中会随时观察自己和周围同伴的距离，保持一个合适的速度与步伐，跟上前进的队伍。那么大家现在看到的这些伊犁马，它的个头呀，身高在1.6米到1.7米左右。那么近年来，昭苏县实施了伊犁马的两种繁育工程，通过引进国外优秀的纯血马和速度马和本地的伊犁马进行杂交。现在大家看到这些改良后的伊犁马，不仅保有了原来耐力比较好的特点，还兼具了速度与力量。那么在从前呢，伊犁马是作为牧民放牧骑乘的交通工具和一种运载工具。那么如今呢，新疆大力的发展与伊犁马有关的1、2、3产业的联动融合。在昭苏县当地啊，伊犁马就是和文旅产业进行了深度的融合。每年的夏季，昭苏县都会举办天马文化旅游节。那么根据预计啊，今年昭苏县的马产业相关的产值有望首次突破10亿元，马产业也成为了带动农牧民增收致富的重要途径。